我最近听了一首歌，我告诉你简直太逆天了，我都笑到不行了，把歌词读给你们听一下。不到海南岛，不知道身体不好，黎族小妹，长发配水蛇腰，到了海南岛才知道身体不好。树上2颗嫩叶子随风摇，不行了不行了，我真的笑不活了，家人们。你敢相信刚才这段语音是 AI 合成的吗？哈，那你现在有没有发现，其实我现在的声音也是合成的呢？是不是逼真到不行啊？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一个超级无敌厉害的文本转语音的 AI 工具 ChatTTS。这个开源项目在 GitHub 上一经发布就持续霸榜，到目前为止呢，已经获得了2万多颗星星。那为什么 ChatTTS 如此受欢迎呢？因为它合成的语音效果简直不要太真实。片头的这些演示还仅只是开放出来的演示效果，给我的感觉就是已经可以媲美人类的真实声音了。无论模拟说话语气，还是说话节奏，甚至是笑声和换气，已经很难分辨出是真人还是 AI。那么现在大家就跟小 V 一起来看看这个用了4万小时进行训练的 AI 工具是如何操作的吧。那如何才能使用 ChatTTS 呢？我们可以将 ChatTTS 下载到电脑上使用，点击这里可以下载 Windows 版本的整合包。不过在本地运行 ChatTTS 的话呢，对电脑是需要一定要求的，具体可以看这里。当然也可以使用 Collab 来在线体验，网址呢我会放在视频描述栏当中，我同样也会提供下载整合包的网址，想尝试的小伙伴可以去体验下看看。好啦，今天小 V 就用 Collab 来为大家演示。打开网址后，只需要点击这里的运行，会弹出一个对话框，这里点击仍然运行，然后等待运行环境加载完毕以后，我们点击这个在线网址 OK， 现在咱们就可以愉快的玩耍啦。我们可以看到在最上面 ChatTTS 为我们提供了3个功能模块，分别是音色抽卡、长音频生成，还有角色脚本。在音色抽卡这里，我们可以看到 ChatTTS 为我们提供了一个试验文本，右边是生成的声音，可以看到默认生成的是2条语音。当然我们也可以在这里增加或者减少声音的数量。 OK， 我们就以这个文本生成2条语音，来看看效果吧。四川美食确实以辣闻名，但也有不辣的选择，比如甜水面、赖汤圆、蛋烘糕、叶儿粑这些小吃口味温和，甜而不腻，也就很受欢迎。我是一个充满活力的人，喜欢运动，喜欢旅行，喜欢尝试新鲜事物。我喜欢挑战自己，不断突破自己的极限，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。罗森宣布将于7月24日退市，在华门店就有超6000家。四川美食确实以辣闻名，但也有不辣的选择，比如甜水面、赖汤圆、蛋烘糕、叶儿粑等这些小吃口味温和，甜而不腻，也就很受欢迎。我是一个充满活力的人，喜欢运动，喜欢旅行，喜欢尝试新鲜事物。我喜欢挑战自己，不断突破自己的极限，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加强大。罗森宣布将于7月24日退市，在华门店的超6000家。生成的每条语音下面都有当前语音的种子，觉得还不错的，可以点击这里把种子保存下来，之后就可以用这个种子来生成相同音色的语音啦。好啦，抽卡完成之后，我们来看看长音频生成。这里除了文本输入栏之外呢，下面还有2个添加停顿和笑声的选项。右边参数这里可以将我们之前抽卡生成的种子复制到这里，也可以点这里随机生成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对语速、口语化、笑声、停顿这些功能进行调整。OK， 我们就随便用个文本，然后稍微调整一下，点击生成，来看看效果吧。我跟你讲，我上次上网看到一个对面有个男的在打游戏，嘴里还叼着烟，就是那游戏打的那叫一个激动啊！然后我就看到他嘴里的烟突然掉了，他就很快速度的弯下去捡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他捡起来的时候抽反了，把燃着的那头放到嘴巴里面去了，烫得他一激灵，把我笑得不行。怎么样？这样的效果你还满意吗？有趣的是，小 V 也用繁体中文来测试了，它识别的并不是很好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紧的话可以用中文繁复字试成 days in a day。希望后续的更新可以完善这个问题。好啦，
现在我们来看看角色脚本这个功能，它的原理呢是先设计一个剧情，然后利用 ChatGPT 4o 来制作一个故事脚本，再用合成的声音来朗读，这样就等于是创建了一个有声故事。同样，我们也生成出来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小红帽就准备去森林里看望他的奶奶。小红帽说：“我要给奶奶带点什么好吃的。”进森林里，小红帽遇到了狡猾的那个大灰狼。灰狼说：“小红帽，那你的篮子里装的是什么？你介绍。”小红帽回答：“这是给奶奶的那个蛋糕和果酱。”大灰狼心生一计，就决定先到奶奶家等待小红帽。当小红帽到达奶奶家时，他发现大灰狼伪装成了这个奶奶。小红帽就是疑惑地问：“奶奶，你的耳朵怎么就这么尖？”欧本狼慌张地回答：“哦，这是为了更好的听你和说话。”小红帽越发觉得不对劲，最终发现了这个大灰狼的诡计。他大声呼救，然后森林里的猎人听到后赶来救了他和奶奶。从此小红帽就再也没有单独进入森林，而是和家人一起去看望奶奶。不知道大家听完什么感觉哈？我可是快要被这个绿茶小红帽尬住了。如果你不想听到像这样的绿茶笑呢，可以在这里对角色的种子、语速、口语、笑声还有停顿来进行调整，甚至可以添加角色数量等操作，直到你满意为止。然后再点击生成音频。顺带说一句 ，Collab 呢也是可以在手机上运行的哈。片头的音频就是小 V 在手机上操作的，这下是不是超级便利了呢？最后，小 V 总结了一下 ChatTTS 可以为我们做些什么。第一，辅助特殊人群 ，TTS 技术能够帮助视力障碍人士获取文本信息，极大地改善了他们的生活质量。对于有阅读障碍的人群 ，TTS 可以帮助他们更容易地获取和理解书面信息。第二，娱乐和媒体方面。TTS 技术使得更多的书籍和文章可以转换为有声读物，方便用户在不便阅读时聆听。在游戏和其他互动媒体中 ，TTS 技术可以用于生成动态的语音内容，提高用户的沉浸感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这期内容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请狠狠地来个订阅，点个小铃铛，支持我的工作。我会为大家推荐更多更有趣的工具干货视频。感谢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